其实不少明星胆敢卖声，都让人问号惊叹号连连，像是以下这位。我愿为你摘下天上那颗星星，我愿为你擦去脸上的每颗泪滴。这是在念歌吗？陈怡蓉曾和何润东合唱摘星，但她平庸的唱法让人很难真正了解这首歌的旋律究竟是。在下雨天好想陪你出去淋雨，我想带你到世界最热情的岛屿。你仍然有走音的现象，我封你为小走音妹。很会走音的还有她。是蜡笔小新在唱歌吗？贺军翔不会不晓得自己有多惊人吧？竟然还试图模仿刘德华。爱你一万年，爱你经得起考验，爱你经得起考验。从综艺主持起家，今年也当起歌手，歌声和 MV 都走搞笑路线啊！从头到尾，歌词的重点就在。你们唱歌没有灵魂，你唱的再嘶声力竭，我们都没有感受的。年轻气盛的阿东唱现场则是很爆冲。副歌其实爆冲的很厉害，到后面其实已经有点收不回来的。真正五音收不回来的其实是大人歌。于是我要自己假装讨厌你，那么你就舍不得离我而去。我必须说我真的不会喜欢你。有了乐队老师帮你伴奏，你就是天王了吗？这只变成你高级的卡拉 OK 场所，那这是很糟糕的。开玩笑，开玩笑的，评审没那么严格啦。不过边边是刚雕瓜大人哥，你来听啊，看麦。我必须说，我真的不会喜欢你。我不喜欢你占据我所有思绪。别想了，别想了。喜欢你。苹果娱乐新闻。别唱了，你不会唱歌了，报道。